大家好，我是戴着镜拿着话筒的阿拉斯加偏偏。最近摔跤吧爸爸可以说火得不要不要的，所以今天偏偏给大家推荐米叔主演的另一部电影《三傻大闹宝莱坞》、地球上的星星、外星对汉 PK 地球神，这些经典的就不用说了吧。带大家看一部没那么出名的商业片《幻影车神魔道激情》。故事的男主角小白生长在马戏世家，他爹老白有一家自己的马戏团，但是欠了银行钱，马上就要破产了，带着一家老小给银行家们表演马戏，无非就是瞬间移动、大变活人这些个传统套路。银行家心说什么鬼啊？看你这破马戏还不如看春晚呢，限你们5天之内关门大吉，所有家当拍卖抵债。老白也是个暴脾气，一言不合就掏枪对准了银行家，然后就自杀了。就是这么一枚刚烈的男子。一转眼小白长大了，变成了一枚精壮的成年汉子。到底有多精壮？相信大家在摔跤吧爸爸里已经看过了，没关系，带大家多欣赏一会儿米叔美好的肉体。长大以后的小白唯一的目的就是向银行家们报仇，所以他来到了美国，到处抢银行。美国人民也跟着享福了，在大街上遛弯呢，突然天上就开始下钞票雨。小白用从银行抢来的钱重建了爸爸的马戏团，开始招募女演员。女主角小花前来应聘，你会啥呀？我会跳脱衣舞啊，我们这里可是正经马戏团，你要是能跳一次脱5件，我就要你。 First blood, double kill, triple kill, quadra kill, penta kill。就这样，小花应聘成功，加入了小白的马戏团。Victory。因为这是宝莱坞电影，不是好莱坞电影，所以片子里的美国警察全是一帮子废物点心，根本就抓不住小白，只好大老远的请来了印度警察，喜欢耍帅的慕容阿三和他的助手西门大饼。慕容阿三用激将法勾引小白，说小白这个贼当的非常业余。小白就跑到警察局对慕容阿三说，偷银行的贼就是他以前的同事哑巴小丑。这个哑巴小丑非常厉害，但是因为化着妆，没人知道他长啥样。然后小白就成了慕容阿三的抓贼顾问，每天来银行帮着警察们布置防御措施。最后终于成功的把这家银行也给抢了。在逃走的时候，小白的肩膀中了慕容阿三一枪。慕容阿三也不是等闲之辈，他猜到了小白就是抢银行的小偷，来到马戏团逼小白跳脱衣舞。但是脱完衣服的小白肩膀上却没有伤口，那他到底是怎么做到抢完银行瞬间回到马戏团，而且把伤口变没的呢？小白回到家照起了镜子，镜子里的小白居然有伤口。原来这不是镜子，对面坐的是小白的孪生兄弟大白。看来小白口中的哑巴小丑就是大白假扮的，就是他协助小白完成抢银行的计划。兄弟俩从小就跟着父亲表演，这就是开场魔术瞬间移动和大变活人的秘诀。大白一直隐藏在小白背后作为他的影子，拥有过目不忘的天才智商，但是情商却和一个3岁大的孩子差不了多少，说话也一直结巴。慕容阿三偷偷潜入了马戏团，发现了大白小白孪生兄弟的秘密，还发现大白爱上了马戏团新来的女主角小花。然后慕容阿三打扮成流浪汉接近大白，逐渐赢得了大白的信任，成为了大白人生中的第一个朋友。之后慕容阿三就开始挑拨离间，他告诉大白，每次谢幕演出都是小白在前面接受鲜花和掌声，小花的眼里也只有小白，你只是个备胎而已。刚才说了，大白的情商只有3岁，完全相信了慕容阿三的话，所以回家以后跟弟弟摊牌，要和他交换位置，自己要在幕前表演，还在舞台上强撩了小花。兄弟反目，大吵了一架。大白在成功约到小花以后，特意来感谢慕容阿三，指点自己追上了小花。慕容阿三趁机亮明身份，我现在已经知道你们的秘密了，浪子回头金不换，赶紧和你弟弟小白一起自首吧。大白无奈，只能向慕容阿三投降。原来小白和大白吵架之后就发现苗头不对，所以暗中跟踪大白，发现了慕容阿三的阴谋。小白将计就计，假扮成了大白，骗慕容阿三上钩，把他锁在了过山车上，还好被慕容阿三的助手西门大饼所救。大白小白开始了最后一次抢银行的行动，并且顺利逃走，来到了一座大桥上。警察挟持了小花，让大白和小白投降。小白把自己的犯罪证据交给了慕容阿三，决定牺牲自己成全大白和小花，跳下了大楼，但是却被自己的兄弟大白紧紧抓住。故事的最后，兄弟2个人一起跳下了大桥，那家害死老白的银行也终于被偷盗，宣布破产。兄弟俩也算是大仇得报了。这部片子其实不算米叔的经典代表作，充满了各种类型片的套路和槽点。片名叫《幻影车神》，但是压根就没出现几辆名车、豪车、跑车。片子里不论男女老少、警察、小偷，开的全是摩托车。然后你会看到摩托车从火里冲出来，从水里冲出来，从大楼里冲出来，从房子里冲出来。哦，看错了，这辆是3轮。印度贫民窟的房子简直就是豆腐渣，一撞就碎。最大的槽点就是不管警察、小偷都特别爱装逼，平均每10分钟就是一段密集的装逼慢镜头。以及违背力学原理气死牛顿的动作场面，而且从来不会交代是怎么抢的银行，全是抢完了以后怎么利用摩托车耍杂技逃跑装逼的。每20分钟就是一大段歌舞，已经属于印度片标配，感觉也不能算啥槽点了，毕竟也给中国观众们提供了上厕所的时间。好了，就吐槽到这里吧。幻影车神结合了魔术、歌舞、飞车、犯罪、特效、亲情、爱情、友情，几乎所有你能想到的类型片元素。速度与激情、惊天魔盗团、歌舞青春、致命魔术，在这一刻灵魂附体。在类型片领域，宝莱坞确实值得国产片学习。拜了个拜。